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要不是周深有自知之明，孟子义这次怕是要被骂上热搜了。只要说到跑男，很多人心里都有非常多想要说的话，不管是吐槽声还是夸赞声，反正只要是提出意见的，都是想要让这档节目做得更好。这么多年以来，跑男可以说已经成了最火最长寿的一档综艺。对于很多观众来说，大家都觉得邓超、陈赫、鹿晗三位在的时候是巅峰。当这个铁三角离开之后，节目也开始慢慢走下坡路。现在的节目和之前可以说已经完全没有可比性了。虽说现在的节目不如以前好看，但是比起其他综艺来说，那依然是碾压的存在。要说跑男节目组真的是很会做综艺，这2年除了正片之外，还做了衍生的特别季。从奔跑吧黄河篇到奔跑吧共同富裕篇，再到奔跑吧生态篇，节目组真的是把正能量的主题发挥得淋漓尽致。在这些特别季当中，观众不仅可以看到让人捧腹的游戏环节，而且还能看到让人非常振奋人心的东西，比如科技的发展、环境的保护等等。在这个时代，人们的素质都是相当高的，大家都非常愿意看到明星去宣传这种东西。在这一季的节目中，当大家跟着嘉宾的镜头看到这些自然风光之后，谁的心情不是轻松惬意的呢？当大家领略了祖国的大好河山之后，心中更是激起了保护生态的激情。我觉得很多综艺节目都应该学习一下跑男，这样的态度是相当值得尊敬的。做综艺不能只为了赚钱，还要做一些回馈社会的正能量的事情。在这次的奔跑吧生态篇中，嘉宾阵容稍微有些变化，其实这也是在很多人的意料之中的。随着阳性常驻嘉宾翻车之后，本来就已经屈指可数的3位元老只剩2位。看到李晨和郑恺之后，观众的心里难免是会有些唏嘘的。当然，万幸的是沙溢自从加入之后就没有缺席过，这对观众来说真的一件好事。纵观当下的娱乐圈，要说综艺感最强的，那真的是少之又少。沙溢算一个，有了他节目的笑点起码是可以保证的。周深和白鹿2位算是观众钦点的常驻嘉宾。自从周深和白鹿加入跑男之后，他们真的贡献了太多的笑点，而且他们不是刻意抖包袱的那种，而是属于自带笑点的那种。一开始看到周深和白鹿加入之后是非常开心的，因为他们真的有幽默细胞。与此同时也是有担心的，因为很怕他们只参加1季就缺席，毕竟2位都是资源很好的当红明星。而且现在的跑男换人实在是有点太过频繁了，连续2季能做到常驻嘉宾全员一致是非常难的。当上1季有了范丞丞的加入之后，节目的笑点确实是增加了不少。从《青春环游记》的表现就能看得出来，范丞丞是有搞笑天赋的。当范丞丞加入跑男之后，他和周深再次合体，碰撞出来的火花还是非常多的。这次在奔跑吧生态篇中再次看到范丞丞的身影，真的可以说是笑点有保障了。不管是在什么时候，范丞丞都会用他插科打诨的碎嘴子创造出很多搞笑瞬间。如果要是用现在的流行语来说，范丞丞就是妥妥的显眼包，真的是太搞笑了。除了这几位原班人马之外，这次还新增了张真源。大家都知道，时代少年团在这2年真的是太火了，称他们是当红流量爱豆一点都不为过。跑男的常驻嘉宾阵容的确很强大，但确实少了这么一位能够撼动年轻粉丝的嘉宾。在之前的时候，有蔡某人足够，但是自从蔡某人翻车之后，这样的人还真不太好找。现在有了张真源的加入，这个年龄层的观众群体可以说完全覆盖，对节目的收视率还是很有帮助的。
在第一站的前2期节目中，节目组请到了孟子义和蔡文静2位飞行嘉宾。别看飞行嘉宾只有2人，但观众看到有孟子义之后就觉得稳了。自从参加了50公里桃花坞之后，孟子义真的是彻底翻身了。从人人喊打到人人爱，孟子义没有情商、没有脑子的缺点也成功转化成了他最大的优点。孟子义这2年参加了不少爆款综艺，每一次都能语出惊人。实话实说，孟子义只要一开口，可以说每一句都是不过脑的言语，每一句都能让人尴尬到钻地缝。在这次的节目中，孟子义当然也是不例外的。在车上聊天的过程中，孟子义真的是每句话都像是在给周深挖坑。要不是周深有自知之明，孟子义这次怕是要被骂上热搜了。第一，听一遍就会了。孟子义唱了2句周传雄的《冬天的秘密》，周深没听过这首歌，但是他听了原唱之后，觉得和孟子义唱的差距太大，于是便自己唱了一遍。万万没想到，孟子义直接夸周深好厉害，听了一遍就会唱了，简直就是天生的音乐才子。孟子义这句话真的是让周深尴尬到想要跳车了。对于正常人来说，只要不是音痴，一般都能做到听一句唱一句。话说小时候学唱歌的时候，不就是老师唱一句自己唱一句吗？正常人都能轻松做到的事情，更何况是周深这样的专业歌手呢？实话实说，别说是听一句唱一句，哪怕是听完一首歌直接全部会唱，这对周深来说也不是什么难事，对很多音乐人来说都不是难事。然而，在孟子义的嘴里，周深好像做了多么了不起的事情，这让周深真的是太尴尬了。毕竟周深是有自知之明的，他知道这不是什么难事，真的不值得这样夸赞。幸亏周深态度谦卑，要不然孟子义肯定会被骂惨，因为这个坑挖的确实有点深。第二，你的歌我都听过。出于礼貌，周深夸赞孟子义听过很多歌，没想到孟子义却说我就是听过很多歌，只不过我不会唱。你想你的歌我都听过，你的所有歌我都听过，你随便唱一个我都能接上。孟子义这番话真的是太没有情商了，什么叫你的歌我都听过，说的好像周深的歌有多冷门一样。别的不说，一首大鱼真的可以说是已经达到了家喻户晓的程度。孟子义这话让人听得非常尴尬，好像是在夸赞，但仔细想一下，好像又是在讽刺人。当然，这还不算什么，关键孟子义硬是要让周深唱自己的歌，他去接歌。看到这里，我真的是服了孟子义的脑回路，只要周深唱了，孟子义不管能不能接住，都会让周深尴尬。幸亏周深有自知之明，没有去和孟子义做这种事情，这才让这个聊天变成了笑点。要不然孟子义肯定会被骂惨，因为这个坑太大了，根本防不住。第三，谁可以和周深媲美？为了夸赞周深唱歌好，孟子义居然问出了这样的问题。纵横中国音乐圈，你觉得谁可以和你媲美？孟子义这个问题简直是想要把周深坑惨，但凡周深的自知之明差一点，绝对会翻车。周深的唱功确实非常强，称他是年轻一代实力最强的代表歌手一点都不为过。不过，唱得好都是从别人嘴里夸出来的，哪有人会直接说谁和自己媲美这种话，那是有多自负啊！周深确实很厉害，但是在乐坛唱功好的前辈那么多，怎么可能没有比他强的呢？孟子义这种问题，别说是周深了，就算是问张学友，那都得把对方问懵，怎么说都会尴尬。正是因为周深的情商够高，这才让他和孟子义这些聊天全都变成了笑点。不过，咱们要是只说孟子义这些话语，那真的是句句该被骂。大家要是在生活中遇到这样的人，真的是会尴尬的。当然，孟子义就是这样一个说话不过脑的人，
这也是观众喜欢他的地方，不是吗？